海葵台风还在持续的影响台湾。首先带你看到台东航空站的跑道护栏呢是几乎全部毁掉了，因为台东也是这次海葵台风侵袭的第一线区域。那可以看到所有的路树都倒塌了，那甚至是航空站的跑道路边的木质围篱也全部都是倾倒的状况。那再来带您看到绿岛的部分哦，绿岛呢因为是离岛，然后也是台风最近一开始来的时候就已经席卷当地了。那可以看到房子呢都已经被吹垮了，然后地板上全部都是一些建材哦，甚至还有2楼的房子是整个都被吹走不见的状况哦。再来带你看到高雄，因为同样也是海葵经过的地区，高雄的旗津露营区也是满目疮痍的状态，可以看到这些钢架以及一些露营的帐篷的这一个布呢也全部都破掉了，外露的状况。那就是因为风真的非常大，那而且风到今天还在持续。带你来看到啊，其实呢今天的风也是主要集中在东半部以及离岛的部分哦。那你看到今天的风呢，在台东的成功、绿岛以及河东乡都会有来到14级这么高哦，请当地居民一定要注意。那一样是东部地区的花莲也有14级。那金门呢，因为现在海葵台风逐渐的往中国大陆前进，那最后呢就会笼罩金门，大概在今天下午的时间，因此金门县也是会有来到12级的强阵风哦。那至于呢，台湾的沿海像是云林以南以及桃园沿海、北海岸也都会有11级的强阵风，请各地的民众一定要注意了。那至于浪的部分呢，也都会激起4公尺以上的长浪，台湾的各地区沿海都先不要去。那接着你看到今天礼拜一停班停课的状况，桃园、新竹、宜兰的部分呢是部分的地区停班停课。那至于台中以南的县市，花莲、台东、澎湖、连江、金门，则是整个县市都有停班停课的状况，大家不用上班就不要出门了，以免出现风灾的危险。那再来你看到雷达图。其实，在昨天的下午3点40分，它就已经登陆了台东。那海葵其实在昨天晚上8点就已经从高雄离开了，但是呢，因为导引气流不明显的关系，导致呢它从高雄呢一路在沿着我们台湾的沿海走到台南。那多次的登陆，其实数不清到底是几次登陆。那接着呢，它到今天早上的8点9点呢，才逐渐的往西北西方远离，往中国大陆去。不过，因为它走路的速度还是有点慢，因此它目前还是笼罩在花莲、台东、台中以南的地区，还有澎湖的地区，预计今天下午呢，逐渐的往金门前进，就会来笼罩金门。那一直要到今天晚上的深夜，我们台湾可能才有机会可以脱离暴风圈。那它预计明天就会登陆中国的福建。所以呢，海陆警的部分可以看到，我们陆警呢今天晚上到深夜有机会来解除。至于海警的部分，可能要等到明天才有机会来解除哦。那接下来看到雨量的部分哦，其实今天台风呢持续的影响台湾，那可以看到主要还是东半部地区以及南部地区的雨量是最大的，因为是迎风面。那外围环流呢也是不断的扫到宜兰以及双北地区，那当地呢如果你没有停班停课的人，出门一定要小心。那到了今天晚上呢，一样是东半部地区以及南部地区的沿海会有比较大的雨势。那到了明天白天以及明天晚上就可以看到雨量是有变缓趋缓的状况，是有逐渐的变小了，因为台风逐渐的远离台湾到中国去了。不过全台都还是有雨的，一定要注意。那至于周3到周5呢，其实呢全台还是处于一个低压带。因此呢，其实还是都会一直在下雨的状况哦，请各地的民众雨具还是不能收。那要一路到周末的时候呢，雨势才会逐渐趋缓，主要集中在南部以及东部地区，会有一些阵雨的状况。那中北部呢，则是午后雷阵雨哦，提醒民众哦，一定要携带雨具，出门一定要小心。不过呢，除了这个海葵台风之外呢，现在还有下一颗台风也要生成了，应该会在明天生成，就是鸳鸯台风。不过目前它的路径呢，预计是会朝日本前进，因此对台湾的影响可能不会太大。那以上就是台风的最新状况，提供给您。海葵台风是持续的笼罩台湾，因此今天礼拜一哪些地区停班停课呢？我们带您来看到啊，其实今天呢，像是桃园、新竹以及宜兰呢，这些县市呢，都是有部分地区停班停课了。那像是台中以南的县市，以及花莲、台东、澎湖、连江、金门这些县市呢，则是全部都停班停课的。请这些地区的民众没有必要就不要出门了。那接下来带您看到海葵的路径哦，真的非常的诡异。它在昨天的下午3点40分的时候登陆了
了台东地区。你可以看到它从这边登陆的，接着呢，它一路往西前进。晚上8点的时候，它已经从高雄离开台湾了。但是呢，因为它的路径一弯再弯，可以看到今天凌晨4点的时候呢，它又2次的在高雄登陆了。那甚至它台风中心一度呢是一半在近海，一半在陆地并且沿着高雄一路往南前进，等于是它2次登陆还是3次登陆都不确定，因为它就是沿着沿海往上前进因此呢，它在今天早上在8点，在台南的西北西方50公里的地方。那接下来它气象局预估，它现在已经确定会朝西北西方逐渐的远离了。不过呢，速度还是非常慢，因此对台湾的影响还是不容小觑的。那接下来呢，因为呢它经过了这个中央山脉的关系，所以它的降为轻度台风了，而且暴风圈也是有缩小的状况。不过它今天呢，仍是持续的在笼罩花莲、台东以及台中以南的县市以及澎湖那甚至它接下来越往中国走，今天下半天就会笼罩金门地区。因此，金门地区的民众一定得再注意了。那预估呢，最快今天深夜我们台湾才能脱离暴风圈，那它未来就会往中国前进，明天就会登陆福建。那陆警的部分呢，预计是在今天晚上到深夜能来进行解除。那海警的部分呢，可能要等到明天才有望来取消了。那接下来带您看到雷达风场的部分，可以看到海葵台风目前还在这个台湾的西南方的这个地方那持续的笼罩台湾，并且你可以看到这个外围环流是持续的扫进这个宜兰以及双北地区，因此这2个地方的民众今天还要上班上课，没有放台风假的，一定要多注意了，因为它的风雨可能会持续2到3小时。那接下来带您看到，气象局也是持续针对多个县市来发布豪大雨特报。我们可以看到，像是紫色的地区就是超大豪雨，就是非常大，最大雨势都在这边。像是宜兰、花莲以及台中都被发布了超大豪雨的特报，等于它一天24小时雨量可能会下超过500毫米这么多。那接下来雨第2多的，像是南投、高雄、屏东以及台东，就是红色的区域则是大豪雨那剩下的地区，像是橘色以及黄色，也都是豪大雨的范围。几乎呢2/3个台湾全部都被雨弹给笼罩了，因此今天如果没有停班停课的地区，出门一定要多加小心。那甚至近山区呢，也要小心有土石流、溪水暴涨，低洼地区甚至要防范淹水的状况那接下来带你看到这个雨要下到什么时候呢？今天呢，外围环流是持续的影响台湾。那接下来呢，给你看下一张图今天外围环流持续影响台湾，那雨弹呢，尤其是集中在东半部地区，像是宜兰以及花莲，还有台东地区的雨势都是非常大的。中南部也是有大雨持续发生。那今天晚上雨量会稍微趋缓一些，但是还是集中在东半部以及南部地区沿海。那到了明天白天呢，台风逐渐的远离到中国去了，雨势呢再度的变小了。不过呢，全台依旧是有雨的。那到明天晚上呢，才可以明显的感受到雨量真的是有变少。那接下来呢，周3到周5呢，因为全台还是处于低压带，因此呢，这个雨呢会下到礼拜5。那到周末的时候呢，雨势才会趋缓，剩下南部以及东部会有阵雨的状况。那中北部则是午后雷阵雨了。海葵的台风强劲风雨是已经传出了不少灾情，因此今天礼拜1一周的开始，有多少县市来停班停课呢？但你看到了，像是呢桃园、新竹以及宜兰是部分的地区，像是国小或是村落或是一些乡镇里有一些停班停课的状况。那至于呢台中以南的县市，还有花莲、台东、澎湖、连江、金门这些县市呢，是整个县市都是停班停课的状况请大家今天没事就不要出门了。那接着镜头带您来看到高雄的鼓山可以看到高雄鼓山大树呢都被强风给吹倒了，导致呢它直接压在了这个民宅的2楼铁皮屋上，让那个铁皮屋压进来，所有家具全部都被压毁了。那甚至呢，我们镜头转到一样是高雄的前镇，可以看到高雄前镇呢都有强风豪雨的状况，地板上都出现了积淹水，甚至淹到了半个轮胎高，等于是民众走路会淹到小腿肚的高度真的是非常的夸张。那这个雨势风势这么强，要带你来看到海葵台风3天为我们带来多少雨量可以看到呢，3天呢雨量最多就是在花莲到达了783毫米的雨量。
那普通讲说豪大雨的雨量是500毫米以上，那花莲是远远的超过了。那第二个呢是宜兰500多毫米，那甚至台东也有400多毫米的雨量，整个东部可以看到说雨量都是非常多的。那接下来看到西部地区呢，其实像新竹、高雄、屏东以及新北也都有超过300毫米的雨量哦。因此呢，其实这些地区的都传出不少的灾情。那接下来带您看到雷达图哦，可以看到呢，海葵台风呢，其实在昨天下午的3点40分是登陆了台东的地区。那在昨天晚上8点的时候呢，它是从高雄离开了，可以看到它在这边。但是呢，可以看到它的路径呢，真的是一弯再弯，弯了好几次哦，甚至90度大转弯。那今天的凌晨4点的时候呢，它2次的登陆了高雄。那甚至呢，一度出现了暴风中心一半在近海，一半在陆地的状况哦。那接着呢，它就一路从高雄的沿海，一路沿着我们的沿海，朝着台南进行北上。那到了今天早上8点的时候呢，它还在台南的附近，大约是西北西方50公里的地方滞留打转。不过气象局有观测到，它接下来已经有持续往西北西方来进行前进了，目前是缓慢的在远离当中哦。那虽然说呢，它因为中央山脉的侵袭，导致说它降为轻度台风，暴风圈也缩小，但是因为它距离台湾仍然非常的近，因此它现在目前仍然是笼罩着花莲、台东以及台中以南还有澎湖的地区。那甚至呢，今天它越来越往中国大陆前进，今天下半天就会笼罩金门，因此金门的风雨在今天下半天会越来越大。那直到今天的深夜，我们可能才能完全脱离海葵的暴风圈。那它未来呢，明天也继续朝着西北西往中国前进，预计明天就会来登陆中国的福建哦。那接下来你看到，因为它目前还离台湾非常近，所以海陆警持续发布。那海警的部分基本上就是东北部、东南部以及东沙岛的海面。那台湾海峡以及巴士海峡也都是这次海警的范围哦。那至于陆警的部分呢，则是呢，台中以南、花莲、台东、澎湖、金门这些地区都是持续的发布陆上警报的。那陆警呢，预计在今天晚上到深夜就会解除，那海警则是要等到明天。那继续带您关心雨势，除了雨势之外，还有风浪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哦，今天其实在澎湖跟金门都有可能会刮起14级的强风。那台南以南的地区也可能会有10到11级的强风哦。其他沿海也有9级强阵风，请大家都要注意了。那随着海葵逐渐的远离本岛，其实今天的上午，东部以及东南部风力会持续减弱。那云林以南的风力呢，要到下午才会变小。那至于浪的部分，带您来看到，今天其实巴士海峡以及台湾海峡的部分，风浪呢都是偏大的，都有可能会来到4米以上的浪高哦，请当地的民众没事不要到海边去了。那接下来看到雨量的部分哦，因为今天呢台风的外围环流持续影响，我们可以看到说东半部地区的雨量还是非常的大哦，像是宜兰、花莲以及台东地区，那中南部的雨量也很大。那接下来再看到今天晚上呢，随着台风远离之后呢，我们的雨量就会变小。那到了明天白天呢，因为低压带持续影响，因此还是有一些雨势，全台都有雨哦。那这个雨要一路下到周五，那到周末呢，雨势才会趋缓。那像是南部、东部周末就像阵雨，那中北部呢则是午后雷阵雨哦。好，这是以上的台风最新讯息，带您看到。请订阅、按赞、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